之前我在节目上说过，我是一个手机游戏的制作人，然后大木呢是一个设计师，对。然后我们有一次在闲聊的时候，然后就说，如果把脱口秀大会做成游戏的话，会是什么样子的？然后大木呢就昨天连夜做了个提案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好吧？好。首先，脱口秀大会一个游戏，我们点击进去看一下。哦，有游戏难度哦，新手、困难、地狱是吧？我觉得应该选新手吧。哦，开始捏人了。哦，可以选五官、发型、胡须。哎，还有个隐藏款，6块钱，买一下吧。哦，在读取了。还在读取吗？还在读取啊？读取这么久就出了个球吗？我就长这个样子吗？我真的就长这个样子啊？因为我是个组合嘛，对不对？我的伙伴要登场了，那也要读取。太帅了吧！这我完全就是他的宠物吧？这个太过分了吧，太过分了呀！你起码你也简化点嘛，就这样吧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应该开始去打游戏了哦，第一关是吧？第一关遇到了周老板，第一关就遇到周老板吗？但是周老板感觉好像也不是很厉害，血条也没有很长啊，那打打试试吧。哦，周老板雷森突拜拜，这是周老板的召唤技能吗？换了一个拜拜，血条很长。真的把拜拜召唤出来了，这太厉害了吧，这怎么打呀？这一下就被秒了吧。这一下就死了呀，这完全没法玩吧。哦，复活了。哦，终于要到下一关了。哦，下一关是建国。哦，可以帮我个忙吗？这应该是个任务吧？应该是个任务啊。是否帮建国博洋？是这个博洋吗？是这个博洋啊！哦，到最后一关了是吧？我觉得应该打一个 boss 了。为什么要买会员才能解锁呀？好，谢谢大家。